把那驱虫剂拿着，妈马上给你驱虫啊。好啦，来了，都拿好了。哟，还记得把眼罩戴着？来，妈妈给你戴上。哎呀，知道，让你点我，就知道吃。3月份是驱虫关键期，天气回暖，外面的虫子开始多起来了。带毛孩子去户外钻树林、滚草地啊什么的，一定要把防护工作做好。以前驱虫啊，不但要滴外驱，还要喂内驱，仔仔很抗拒。现在好了，我用佩迪露这款内外同驱，只要在背上滴几滴就完事了，方便多了，省钱省事又放心。好，可以了。